嗨，冠军。嗨，九妹，哎，客气客气。哎呀，我觉得上次比赛我没发挥好。不会啊，我觉得你那天钓的也不错哎，而且听说你有中暑哦，发挥的不是很好。这都不是原因，如果我发挥好的话，这冠军应该是我的吧？还好吧，我觉得比赛都已经结束了，九妹，然后主办方也颁奖给我了。我觉得其实也不是不可以再来一场，对吧？你想要拿走这个奖杯？如果我赢了的话，这个奖杯也可以是我的嘛？那要是你输了呢？我输了，奖杯还给你就是了。那我怎么听起来好像里外里这个奖杯是吧？那得加点筹码。你说？要是一盆随你挑，仓库里的随我挑，随你挑。是简单的挑几件还是随便挑，想挑多少挑多少？掐应战？嘿嘿，就干呗。可以啊，走，可以啊。那我们就走呗。哎，你这个我来拿，我来拿，我帮你拿着，我可以拿动啊，我先帮你保管着。OK， 兄弟们，经过一路的奔波啊，我们跟随九妹的步伐，现在来到了加钓尼的一个他们自己家的一个钓场啊。听闻这个钓场是谢总为了打比赛而筹备的，据说密度很高。是这样吗，九妹？对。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这个场子你应该是比较熟悉啊，经常玩的一个地方啊。熟悉应该谈不上，只是经常钓打青鱼啊，这么大。咦，应该是有绝对性的优势的啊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跟九妹就在这里掐鱼啊。这个水库看起来还不小，是吧？我们是要去划那个小船吗？哎，你划那个小船干嘛？直接坐这个呀。然后呢，怎么划这个船呢？用什么划？就纤夫的爱啊。啊？嘿。啊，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。我来，这个体力活我来啊。轻松吧。这样子的，老杨，杨老师，我们来了。OK。登场。哇，那我们今天就在这个浮台上玩。行啊。OK， 很不错的一个地方啊。然后这个浮台呢，就是在湖的一个中间。那我们现在开始玩 ，Let's go。好，老杨，嘿，又见面了，又见面了。然后今天的话，我们跟九妹约了到这里来掐鱼。掐鱼，都传闻加钓尼那个盆啊，一盆传3代，人走了盆还在啊。然后我直播间有好多的粉丝兄弟呢，就特别希望我回去的时候，对，还可以当凳子坐，让我把那个盆给他们带回去一些啊。但是今天杨哥在这边，那个不带求助外援了。那杨老师肯定会知道我的呀，对吧？老杨，那个你要是一出马的话，我那个盆就没了。杨老师，你说我的队友啊，杨老师。杨哥。那个你又想要盆，我想要盆，是。九妹又想要。我可是杨老师亲队友。这个他们俩的感情，兄弟们，我们这个确实是见证了啊，他俩是一个战队。但是老杨那个，你这样，九妹，老杨可以帮你打窝，可以做窝、抄鱼、帮手、指导，都可以。但是带钓的话，那就不行了，是吧？那个他一出马，我那个盆就没了。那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。我俩掐鱼，对不对？老杨可以全程帮你，好，他只要不亲自钓，怎样都 OK， 好不好？啊，算公平吗？可以。OK， 那我们就说定了，老杨。好。啊，一言为定啊！干什么？我怕他呀，回头他不讲信用怎么办？OK， 那九妹，那我们就开始。OK， 干。好，各自准备窝料，我们 Let's go。OK。玉米加颗粒，周你。啊呀！很漂亮，很漂亮。第一条鱼这么快就拿上来了，这么快，等等我。啊！又中鱼！你的速度有点快。OK， 放。
哦哦，哇，这啥？为什么它不动啊？哇，我的羡慕，来点水。我也来看一下，这条大吗？这老了，你看，哎呦，拉不动，跟打桩一样的，拉的不动。哎呦，这什么？但是我们是马术赛啊，重量不算，大了也没有用，我们小的也算一条。慢慢搞吧，耽误时间，我们继续钓。这什么？为什么这都拉不动啊？那鱼呢？什么？啊！哇！哦，我们继续加油啊！哎，快！来啊！对，又中鱼了哟，蚂蚁哥。咦，实力还是有的啊，但是他抄个鱼可真慢啊！如果我们今天有机会赢他的话，就一定要在抄鱼上面比他快，速度快，哎！超直线了，超直线了！等一下，哇！这啥鱼啊？还飘这样子的？妈，一个重力锅啊！这么贴心吗？还是别上上吧，但洗干都洗不掉。我调一下角度啊。嗯。这什么？又来了。这也算一条吧？又来了。这也算一条吧？扁鱼，翘嘴。翘嘴无效鱼啊。怎么会是无效鱼呢？不是我们算数量吗？尾数赛。对啊，是尾数赛啊。尾数赛。嗯。我们没有说青鱼还是翘嘴是吗？对呀。现在我们有说吗？啊，跑了。这个跑了。这不算啊，什么？这也算，都已经看到了。兄弟们，你们说这条鱼能不能算？没抄起来啊，正口确实是正口啊。杨哥也特别绅士啊，过来帮九妹打窝子。你帮我打伞，我帮我打窝子行吗？其实我们现在大家都很希望他上鱼啊，就大家都一种感觉，就是很佩服，就这种坚持、这种精神，这种非常的值得让人敬佩啊。但是该要的盆我还是要的啊。为了这个盆，为了你们的福袋，我今天狠心一点，兄弟们啊！太猛了！漂亮，漂亮，九妹，羡慕了吧，蚂蚁哥？厉害哦！我已经好久都没上鱼啦，鱼都被你抢光了。没事，别着急，鱼待会儿都会到我那里去的。没有那种大鱼的命，没事，我们今天比的是尾数。好，哎，那个抄网帮我拿一下，快！别跑了！要跑了！不可能！哎呦！搞定！这样的话，他又追上一条鱼啊！好猛啊！太小了。还有差不多40分钟啊。然后刚才那个翘嘴的话，我们跟很多粉丝兄弟商量过了，他们都同意算那条鱼算啊。对，但是
接下来再中翘嘴我们就不算啊，我们就讲好是青鱼啊。还有40分钟，继续开干。还有点力气的喂。又中鱼了吗？对呀、这是一条小奶青吗？应该是条小奶青吧？如果翘嘴，是我看到是翘嘴。你可以把它看成小奶青的。啊，我看见了，是翘嘴。翘嘴不是九妹说她这一条要带回去吃啊，那我们给她入户吧。无效鱼哦，讲好哦，无效鱼。哇哇！肯定它是吗？哇，又中大活龙啊！压哨鱼啊，兄弟们，最后6分钟的时间啊，压哨鱼。啊！不要是翘嘴哦。不可能，肯定是青鱼。哎，等一下。看这个力量应该是青鱼，没错啦。杨老师，你不是说要帮我拉线吗？不是，你不是要帮我杨老师很绅士的。好险！超直线，超直线！哇塞，这鱼养的相当漂亮哦，还不错吧？然后我们今天钓的特别过瘾，是吧？钓的开心就好。这个除了鱼养的很好，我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想告诉你，还有3分钟时间。啊？还有3分钟？还有最后3分钟的时间，兄弟们，我们已经好久没上鱼了。哎呦，突然之间我们这边没口了嘛。如果最后3分钟它能再上一条的话，那么我们就打平了啊，因为前面有一个翘嘴是算它有效鱼。目前的话，我就领先1条鱼，就3分钟啊！3分钟一到，我们就不给他机会了啊！哇！是吗？又中鱼了吗？对呀、青鱼！马上时间马上结束了，真的是条青鱼，你相信吗？完了，兄弟们，你不拉线吗？福袋没有了，他又中鱼了。你不帮我忙吗？哎，是一条翘嘴啊！不是翘嘴，是翘嘴，我看到了，九妹，是翘嘴，哎，九妹，我们要开始拿东西喽。拿10个盆10个竿，随便拿，多拿点都没事。咦，大气。想挑啥？好壮观的一个仓库啊！那就先带我们去拿那个盆儿。对，一盆传3代。人走盆儿在。再找个车。拿这个。找个车。好嘞。走。这个也拿点吧。5.4米啊，3根好了。多拿几根。3根。哎，这个要不要？啊，有6.3米吗？6.3米。哎，拔一根。哎，谢总，看你的背影。他有点没想到这个结果。是给兄弟们这个发福利的嘛？啊，对，拿好一点的，好不好？可以吧？九妹可以吗？可以呀。然后你其他的鱼竿，那个什么陈小白钓鲢鳙的，钓大鱼的霸道，来。啊，谢总，这些。你呢？够了，尽管拿，好多了，千万不要拿少了啊！因为等一下我有个会，我马上要过去，然后你自己在这里慢慢选跟他，好不好 ？OK， 感谢。来这一趟，感谢，就不要错过，感谢。然后给大家多搞一点，太感谢，猝不及防，我这个一下子没反应过来。你这个车太小，再挑一个大一点的车，再挑个大车，然后也给兄弟们多安排一点。谢谢，那我们谢谢谢总啊，感谢。哇，这个太厉害了，这个从10根变成这么多。